收到产品之后，第一时间检查产品数量，包括门框、门体还有配件。拆开包装之后，第一时间检查门框的外观有无明显的瑕疵、划伤，或者是少配件，或者是配件损坏等情况。如有疑问，第一时间联系物流。安装的时候需要准备一些工具，包括一把16的平口扳手，然后一把米尺，然后一把手电钻，包括一把胶枪。接下来进入安装环节，我们门框四周需要打上一层密封胶，以起到密封的作用。我们这边一般是打两道，然后胶量多少根据现场的施工情况具体决断。好，现在我们的门框处于安装在塞到门洞上的状态。然后第一步，我们需要检查一下这个门框上下两边是否处于水平。然后现场如果有施工条件的话，最好可以测量一下这两个垂直角度。然后下一步，我们需要量一下这个门框的对角线，就像这样。一般要求是小于正负2毫米。现在我们进入安装环节，安装螺丝。第一步，那我们公司一般建议是先上后下。我们这边先演示一下，上面的螺丝全部安装完毕，确认无误之后，检查下面门框与门洞之间的间隙是否过大，如过大需要用垫片或者是其他填充物填充，保证底下处于一个水平面，防止门框倾斜。好，门框安装螺丝完毕之后，我们需要在门框与门洞的缝隙之间打上一层密封胶，起到第二次填充，防止门框漏冷。门体安装之前，第一步我们需要将这个直挡卡片松开。然后放到一边。门体安装遵循先上后下的原则，然后先将门体结构与门框结构安装。第二步，进行中间接线，我们将这个门框上的端子与门体上的端子这样对接起来，然后将这个端子放进去。最后一步，然后用黑色无间自公司安装这个卡片。然后接下来将门体上台，将门体齿轮与门框上的齿轮相互捏合。接下来将门体开到一定角度，然后我们进行安装直挡，将直挡放入这个直挡孔内，然后垫上这个直挡卡片，然后最后上上螺丝，安装之后完毕。好，门体安装完毕之后，我们打开门体，它现在处于一个未回位状态，我们需要调节底部下的齿轮。将16的平口扳手插进底下这个齿轮这个地方，然后进行转动，一般转动两圈。如不合适，再继续增加提速。现在就
处于一个脱臼好的状态。门体安装完毕之后，为了防止门体在运输工程中产生的掉落情况，我们第一步需要安装卡圈，在这个位置。第二步，将打包带穿过门框上的拉环。然后进行打包。第三步，填充泡沫，防止颠簸运输中的